现在普丁好被下了这个通缉令吗？国际刑事法院17号对俄罗斯总普丁发出了逮捕令，3月17号犯战争罪，对普丁发出了逮捕令，涉嫌非法驱逐儿童与非法将儿童从乌克兰占领地转移到俄罗斯的联邦。但是现在呢，这个消息一出，克里姆林宫痛斥荒谬，俄罗斯拒绝国际法庭对普丁发出逮捕令，说这是离谱而且不可接受的。俄罗斯的外交部表示呢，国际刑事法院的任何裁决对俄罗斯都是无效。法院提出的问题令人震惊，不能接受。俄罗斯不是国际刑事法庭成员，并不会来执行引渡令。俄国的常驻联合国代表呢，也表示说，这个有偏见、政治化而且无能的国际司法机构，再度证明了自身缺陷。说 ICC 是西方的大国傀儡，随时准备好听命发动虚假诉讼。同时表示，国际刑事法庭对俄国跟公民没有司法管辖权，所以呢，有所有的迹象可见，国际刑事法庭确实走上了自我毁灭之途，尤其是在威信上头。好，至于在美国，总统拜登就说了，普丁确实犯下战犯罪，发出拘捕令，这是合理的，是正义的行动。但是问题是，国际刑事法院呢，并未被我们及其他国家认可。不过，我还是觉得此举表达了强烈的观点。在2022年3月16号，他首次指控普丁是战犯。2022年4月4号，再次的说，这普丁是战犯，应该要进行战争罪行审判。而现在，国际刑事法院直接就来对普丁发出了逮捕令。我们请教老师，这个一般我们看到的这个情况啊，就是这个大国他们是制定规则。那如果说大国制定规则的话，这个当然是对他制定的这个国家是有利的。等到这个规则如果说执行了一段时间以后，反过来对于这个大国本身呢，它是不利的话，他就开始不遵守了。是，这个就是等于说这个就是大国的作为。当然这个也变成一种帝国主义的行径。美国呢，就是一个最典型的例子。跟他有对他有利的这些规则他全部遵守，跟他不利的对他不利的这些规则呢他一概违背。你像譬如说什么晶片法案，这个明显的就是违背自由贸易，他就是故意要来做出最恶劣的示范。好，那我们现在回到这个俄罗斯的这个案子来哈。这个案子呢，你说大不大，说小不小。当然，美国呢，他也有自己本身他们自己的顾虑。你像，比如说，以前我们一直都在批评美国的这个关塔纳摩的那个地方的这些犯人，也就是美国所认为的这些犯人而且把他们视为是这个所谓的恐怖分子，而且做什么呢？而且怎么处理呢？是未审先判。这个已经被很多很多的国家呢都有强烈的批评。那所以说美国呢，你说在这个地方上你有什么样的立场你来批评这个俄罗斯那这个案子我刚讲的说是可大可小，或说是不大不小，这个话怎么说呢？这个话的意思呢，就是说第一个，我们刚刚这个主持人也说了，俄罗斯他已经退出了这个所谓的这个国际法庭的他们的这个席位已经不是国际刑事法院的这个席位已经不是成员了。所以说你再怎么判你也管辖不到俄罗斯这是第一点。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这个俄罗斯的这个情况呢，当然很多西方国家他们有他们的这个看法那对于普丁来讲呢，你说这种判决有没有效？当然对他个人，如果说他不出国的话，那是我绝对没效的。可是你一旦要出国或者参加国际会议的话，那可能还是会有一些影响。为什么呢？就是说如果说你到了一个是会员国的这个国家，也就是国际刑事法院的这个会员，或者说你支持这个法院的这些国家的话，那是不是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后果？这里头我觉得是有必须要注意的地方。好，还有一个呢是说，普丁可能也会担心，万一有一天，当然这个是假设的假设万一有一天这个普丁下台了在国内，那新上来的这个领导人，
他可能为了要跟西方和解，是不是会把普丁送出去，送给这个刑事法院？这个可能性不是没有的。哦，那所以说呢，你说这个东西大还是不大，小还是不小，这个是可大可小，是随时在变化的。是。那所以我说这个判决，它还是有它相当的啊这种影响力，我们不能够小觑。是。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乌克兰的部分听到这样的消息，哇，举国欢腾啊。那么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就说了，这是一个引领历史性责任的历史性决议，恐怖主义国家首领跟他们官员正式被认定为战争罪的犯嫌。好，同时呢，因为先前我们刚刚看到了把孩子跟家人分开，把他们藏在俄国领土，显然他说呢，这是国家层级的决策，那源头就是这些官员。同时也表示说，现在乌克兰官方已经把这些300名被迫迁移到俄罗斯的孩童都给救回了。乌克兰的检察总长表示说，全世界收到一个讯号，就是说俄罗斯政权是犯罪，领导者亲信都要被追究责任。还有乌克兰的总统府幕僚长表示，这只是开始而已。再来看到外交部长认为说，寻求公义的巨轮正在启动，对国际刑事法院的决定鼓掌。好，我们请教杨明哥，当然是两样情啦。当然这个刚好这个时间点很巧合哦，就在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国家主席习近平他宣布要去访问俄罗斯的过几个小时哦，这个国际刑事法庭就宣布要对俄罗斯的总统普丁哦来做这个战争罪的一个控诉哦，来要求要逮捕他哦。那当然这个国际刑事法庭实际上对在战争罪过去有一个最有名的案例，就是他们对苏丹总统哦，当时的这个现在是前总统哦，这个叫巴希尔，他提出了他们也一样哦，用他用战争罪来把他这个要求发出这个逮捕令哦，结果呢，这个巴希尔呢一样出访，去了南非，也去过中国大陆，像中国大陆，因为他也不在这个国际刑事法庭的这个组织里面、啊、他并没有签署这个相关的一个国际的协约哦。那可是南非是有的，南非是有参与这个 ICC 的这个缔约国、哦。结果呢，当时他去访问南非，那国际刑事法庭要求南非要把这个苏丹总统逮捕哦，可是没有，就是南非并没有对他下这个毒手，所以当时这个在苏丹总统这个案例就证实了。这个国际刑事法庭实际上，变成是国际的笑话，因为即便你发出了逮捕令，而且你的缔约国居然不敢去实践这个逮捕令，最后这一位这个苏丹总统是在苏丹他们最后军事政变之后他下台，然后呢被他们的新政府解送，对，所以就像刚刚老师讲了，可能会翻掌中对，就是说。这个某种程度，它就不再是我觉得这个逮捕令它的用意，也许是用所谓的外部力量营造出俄罗斯的所谓的希望，看看是不是能够让俄罗斯内部化，就把外部问题内部化哦，让他们去不再服从这样的一个领袖。最顶级的家常好滋味，海皇顶级冷压初榨麻油浆，严选传承3代顶级黑麻油及台东小农气作高品质老浆，四季滋补，用料实在。简单一匙，零厨艺便能料理不失手啊！